回家带过来的。那边是车。对啊，我们这里是人。对，这边是车。对。回家带过来的，那边是车。对啊，我们这里是人。对，这边是车。对，这边是车。
是。
吉利祝福之心，祝福梧桐坛总裁乘愿而来，乘风而行。谢谢我们凤敏斋国乐团老师为我们做个精彩的演出，那么也为我们吴总裁好来告别式增加一份哀荣，谢谢你们，感谢辛苦。那么现在我们请到吴家家属代表请入席就坐，请各位家属代表请入席就坐。请各位家人请入席就坐，各位家人请入席就坐。同时也邀请到我们会场所有的来宾、长官、至亲好友，请进入会场里面入席，请上座。各位家人，请入席就坐。也邀请到我们所有的至亲好友、贵宾、长官，我们也都请上座，感谢各位来宾。各位家人、各位亲友，现在这时刻，我们借着大家大约五分钟的时间，我们要播放一小段的影片，这也是我们吴总裁他这一生的点点滴滴回忆，我们分享给现场所有的亲朋好友。请各位来宾、各位长官一起陪伴着家属观看吴总裁追思回忆，请开始播放。
花开花落，缘生缘灭，曲终落幕，笑看人生。相信这句话用在吴总裁的身上是毋庸置疑。以上这段影片是吴总裁一生的回忆，分享给家人，也分享给现场每一位至亲好友，大家一起来为这位我们最亲的亲人，也是我们最好的长辈吴公洪涵总裁永远的回忆，谢谢大家。那么现在司仪将带领着家属向现场亲朋好友贵宾长官致谢，请家人代表少女巧玲请来到灵前请就位，请女婿旭海，请孙女外孙请就位，请胞弟洪茂先生叔叔也请就位。各位吴家家人道妹丽华凤仪凤仙凤琴，各位姑姑们都请就位，请各位家人我们都一起来到中央走道上请就位，请家人一字排开。好，如果说我们稍后呢在宫殿里我们有要在打理席位置的各位家人，我们都一并接请就位。家属，我们向现场来宾、长官、亲朋好友行最敬礼，请鞠躬。家属请挺身。各位来宾、各位亲朋好友，今天是一位过去受到各位的爱戴以及照顾的一位往生菩萨，也是我们最亲的亲人，也是我们最好的一位长辈，吴总裁。洪涵先生，旅师这一生76年载，总裁人生功德圆满。今天由家人为父亲、祖父、为我们的亲人举办告别典礼。在这段治丧期间，谢谢很多疼爱我们的亲朋好友、亲戚长辈，大家的协助帮忙，让今天告别典礼可以进行顺利圆满。大家在今天百忙之中都放下您手边的工作，宝贵的时间专程来到现场来参与吴总裁的告别典礼，所以代表家属在此向各位感谢。因为在这段治丧期间，如果说本着应有的基本礼貌上，家人是应该要来到各位的府上向各位一一拜访，一一叩谢，但是因为在这段治丧期间，家人重孝在身，有所不便，所以借着今天总裁告别典礼当中，所以代表家属向各位来宾亲友致上我们最深的敬意，也希望各位一本过去对总裁的照顾、对总裁的疼爱，日后可以继续来扶持我们杨上的儿女、后代的子孙。人说天下间无不善之宴席，送君千里终须一别。相信总裁带领着大家的祝福，各位的陪伴之下，总裁在另外一个世界一定会保佑大家。最后司仪晚辈也再次带领我们吴家全体家属向现场每一位来宾、每一位亲朋好友行致我们最深的敬意，家属一鞠躬，谢谢大家，感恩，祝福各位来宾身体健康、平安顺遂，感谢各位。就算戴上帽子，还是藏不住霸气外露。他就是天道盟的精神领袖吴同坛，大哥办70岁的寿宴，两旁的小弟早就准备好列队迎接。好久不见的艺人杨凡在台上载歌载舞，吴同坛寿宴布置场地选在排场十足的五星级饭店，还有不少演艺圈人士都来参加。生日快乐，福禄东来，寿比南
人称宽姐的知名经纪人邱黎宽拿着酒杯来敬酒，演员李罗也是座上嘉宾。在众人簇拥下，吴桐潭上台切蛋糕。身为天道盟精神领袖的他，因为训练出太阳特工队，被人称作杀手导师。仔细看，跟在他旁边的就是天道盟的三根梁柱，中间是天道盟主铁霸曾荫富，右边是太阳会总会长黄俊杰，另外一边的是太阳会的副总会长猫董周文成，就连国外黑道香港14K 帮也派人来参加。知名的主播主连千亿也在这，还有粉丝看到他赶快来拍照。这场寿宴席开30桌，一桌要价35000到40000，保守估计至少花了上百万来庆生。黑道大动作庆生，警察也不敢怠慢，派人收证。只是大哥的寿宴谁敢捣乱，也因为这场寿宴让吴桐潭的庐山真面目首度在镜头前曝光。三新闻许志成、高子尧台北报道。天道盟大佬吴桐潭身边，这名拖着脸颊的女子就是他的老婆，在宴会上对吴桐潭的照顾无微不至。我们邀请哈、那唐哥家那些家人哈、我们一起过来，那这位那个唐哥就生日快乐哥。切蛋糕的时候，两人手牵手走上台，浓情蜜意，道上弟兄都直接称吴桐潭的老婆为谭嫂或总裁夫人。他皮肤白皙透亮，完全看不出来已经48岁。他的正宫对他也是忠心耿耿哦，不管他好啊不好啊，都跟着他。他从19岁就跟他了，跟他到现在，所以他的大起大落他都有参与到了。曾经跟着吴桐潭一起出国深造，但不会多问江湖事。主桌上的大嫂们除了吴桐潭左边的妻子，还有一大亮点就是铁霸的太太。坐在铁霸右边，两位大哥的伴侣都相当引人注目。而在宴会现场还可以看到不少穿着旗袍的正妹，每个手上都拿着酒瓶，注意各桌有没有需要倒酒。他们是特别找来做桌边服务的小姐，一部分是经纪公司聘请而来，一部分是从台北两大酒店敦南励志和龙亨找来的。当然第一个是倒酒夹菜啊，再来就是聊聊天话家常，那是这样。但一个晚上，因为他们经济状况都不错嘛，所以一个晚上包个3-5万都是很正常的。包些三个半年，红包拢就正常诶，甚至够听着讲有十万呢。来参加寿宴的几乎都是江湖上有头有脸的大人物，当然也不能怠慢了客人，严选小姐桌边服务，给天道盟大佬做足面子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2004年，台南当铺老板被人用铁链捆绑着手脚，眼睛也被用胶带蒙了起来，整个倒卧在地板上，直到警方攻坚进入抢救，这才松了一口气。被害人看不见阳光，也听不到声音，下手这么狠的绑匪是他。双手被反制上铐，天道盟一代虎邓永然，江湖上号称太阳特工队的成员之一，犯下的重大案件数都数不完。2002年10月，一周刊大楼被10多名恶煞闯入狂砸，玻璃碎满地。带头的是太阳会战将杀手太保曾荫静，和铁霸曾荫富、肥龙陈长林、小邓邓永然、东港何木生，同样都是一代虎成员。而成立这太阳特工队的人，就是天道盟大佬吴桐潭。他训练的方法也是这样，譬如说他放他们到深山野外自己去活下来，或者是他们会给他一只狗，让他自己一定要徒手把这只狗宰掉。出资到柬埔寨训练杀手，结束后还让成员携带虎银牌，还参考日本经营模式，企业化管理。就算人不在台湾，也会寄录音档让小弟听讯，凝聚人心。吴桐潭是比较智慧型的黑帮老大，那因为他太过聪明又很有规划，所以一般的兄弟跟他的想法比较格格不入。那其实他很早就已经想到一些帮派的企业化经营方式。如今黑道转型，当初下手凶残的模式已经相当少见。而吴桐潭虽然也已经高龄70，少管江湖事，但仍旧是最具影响力的大哥之一。三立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不喧宾夺主，只是轻轻扶着帮吴桐潭切下蛋糕。整场寿宴，铁霸几乎随侍在旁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
只要一有人靠近，铁爸马上露出犀利眼神，就像在观察过滤。吴桐潭70岁生日是太阳会大事，许久未露面的他生日这天看起来心情特好。十多年前被中国公安带回台，当时的他健康状况不佳，被人搀扶着步伐缓慢。如今他虽然双颊消瘦不少，但精神奕奕，尽管喝的是柳橙汁，还是很尽兴。吴桐潭和铁爸两人1992年在狱中结识，近30年的情谊像师徒也像父子。铁爸前前后后入狱3次，总共在牢里待了15年。现在的他更稳重，更有气势，因为够忠心，够剽悍。吴桐潭力挺49岁的他上位，成为最年轻的盟主。而铁爸当年担任捍卫队队长训练的虎牌杀手中，还有他。站在主桌后，眼观八方，掌控全场状况。他是一代虎邓永然，绰号杀手小邓。当年邓永然与恶龙张行明一起共组绑架勒赎集团，落网后被判刑18年，直到去年才假释出狱。他们都是吴桐潭带出的徒弟，现在各个担任核心要员，如今大佬得以交棒，退居幕后。三立新闻高子耀、徐志成台北报道。